到遇见的人，温柔带点天真。真的期待这一座城，有人为我心疼。居然能够牵着一直不停聊到黄昏，我们两个人的默契满分。忽然发现你对我好像有一点认真，我不管要打开你的心门。我的毛主人，骄傲的眼神，却总是在我身边永不离分。这样的缘分，前世到今生，命中注定，原来真的有可能。我的毛主人，骄傲的眼神，却总是在我身边永不离分。别再假装了，请给我一吻，乖乖听话，我最爱的毛主人。找到了，魂珠原来藏在珍宝阁的密室中。你身边的这些人，可都防不住我，他们全都在梦境中成了我的傀儡。你看我等下把你揪出来！你尽管动手，只是你该知道，人类的梦境是很脆弱的，一旦被破坏，就会永远迷失，再也醒不过来。莫修然，你很在乎这个小薄荷吧？那就留在这里，好好陪陪他吧。难怪刚刚没有求婚，原来是想给我惊喜。你下厨做的鱼，不然呢？这莫非就是心心相印、相濡以沫、百年好合鱼？错，这道菜的名字叫相忘于江湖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其实想跟你道个歉。上次在烤鱼店呢，你给我做了鱼，我没有吃，这盘还给你的。切，有些人不是说不好这口了吗？哪有不爱吃鱼的猫啊？哪有不爱咕咕里的小薄荷？这鱼卖相还不错，不知道是不是徒有其表啊？那你试试看啊。为了求婚还专门学习厨艺，算他有点诚意。你们女人是不是都这样？我怎么了？好吧，那我就满足你。嗯。其实好热呀，可真热！今天怎么这么热呢？哎，你热吗？嗯，你不热，我可热。你摸摸我，哎，真的好热呀，太热。真的发烧了？你我们走吧。
修然，你死定了！哎呦！这家伙今天怎么这么沉得住气？这孔明灯也放了，鱼也吃了，怎么迟迟不见动静？你不是怕水吗？本王子已经克服了这个不值一提的缺点了。你别以为今天你放了孔明灯，又做了顿饭，还带我划了船，就算补偿我。这我知道啊。那难道他已经准备好了婚书？小薄荷，从今天开始呢，这3颗魂珠就交给你了，你好好保管。就这？不然呢？这么贪，蓝魂珠明天能给你。我说的是魂书，不是魂珠。你忘了，你已经嫁给我2次了。不，我还要那个。哪个？这个。其实，这段时间我一直都想问你，我不在的时候你过得好不好？但是，我又很害怕，你回答的是不好，而我却无能为力。现在呢，我要的奖励是这个。原来只有你能够让我莫名的心动，别问我为什么，其实真的不懂。原来只有你能够让我陪在你左右，我们拥有共同的频率在心中。小薄荷，小薄荷，真是太丢脸了，竟然接吻的时候晕了过去。哎呦，这只臭猫，肯定要借此机会嘲笑我一番。再多休息一会儿吧。你今天好奇怪啊，从昨天晚上开始就怪怪的。没有啊。你是不是要丢下我？我从过去、现在到未来，我的心一直都放在你这儿，我是绝对不会丢下你的。那，你不回玉里了？不回去了。不，你可以回去，但是要带上我。
约定好了。约定好了。小薄荷，我想和你拥有很长很长的未来，想和你得到所有人的祝福，想陪你走完这一生。抱歉，我不能给你婚书，也不能给你未来。你不是想知道我在孔明灯下许的什么愿望吗？一会儿我回到魂珠里，你把蓝魂珠交给苏子墨。男人之间的告别是不需要眼泪的，以后就要好好保护好墨家，保护好公主，听见没？我有话跟你说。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一开始，我以为大哥冲喜之后，只是性格有了变化。后来发现大哥完全就变了一个人，我心中有过怀疑，却一直没有机会去探明。直到那天，我听到了大哥和子墨兄的对话，我才确认了心中的猜疑。你不是我大哥。你说对了一半。我虽然不是莫修然，但我拥有他的记忆和情感。我不是他，但也是他。记得你小时候喜欢钓鱼，他给你做了一根鱼竿。有一次你钓了一条特别大的，你被那条鱼拉入池塘当中，差点溺水而死。因此，你大哥被父亲责罚，在祠堂里面跪了3天3夜。我记得。那天是腊八节，我还为大哥送去了被子和腊八粥，只是没有想到，那一夜东院起火，大哥的母亲被困于火海。从那之后，大哥和我2人便越发疏远。少将军此行出战青州，定能一举拿下洛日城，率大军凯旋。大哥，这是我在广佛寺为你求的平安符，希望此战大哥能够平安归来。我一直想向大哥道歉，他却不给我这个机会。他已经原谅你了。这是你大哥在青州给你写的信。虞姬，青州防线战况凶险，我此战怕是有去无回。有些话想告知于你，免留遗憾。你一直都在怨我对你的疏远。诚然，当年我确实无法从丧母之痛中走出来，便将此事怪罪于你。但随着年岁渐长，我逐渐解开了心结。然而你我2人关系冰封已久，不知如何解开。此战也许便是我生命中最后一战，便借此信向你说一声抱歉。虞姬，大哥此去，莫府就托付给你了。我从来没有开口要求你做任何事情，但现在，我需要你答应我一件事情。作为莫修然，我现在把墨家托付给你；作为我自己，我现在把小薄荷托付给你。你要答应我，从今天开始，不准任何人欺负她。这要求是我不能做，能保护小薄荷的只有大哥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小薄荷他不见了。石明香，屏住呼吸。罗峰，罗峰，罗峰！我突然进入房间的时候，闻到了一股异香，就感觉头晕目眩。晕倒之前，我看到了二老爷。二老爷抱走了小薄荷。难道是他？禀二少爷，
小厮发现招财死在二老爷的院子里，边上还有这封信。莫修然，若是想救你的女人，便用你自己的性命来换。明日申时，让莫雨季带着完整的蓝魂珠来依善堂交换。疏忽，你要是敢动小薄荷一根汗毛，我一定将你碎尸万段！他在做什么啊？他把魂珠都吞噬了。二老爷，你如此对我，少将军要是知道了，定不会放过你。十五者为俊杰，你要是现在放了我，兴许我还能帮你求求情。我劝你还是少费口舌，你体内的七星毒就快要发作了。我要是你，就好好珍惜这仅剩的一点光阴。七星毒10年前，你遭受了我的致命一击，本来命不久矣，却不想竟然有人愿意牺牲自己为你续命。可是那时，在你体内我就已经埋下了七星毒，就算你侥幸逃过一劫，你也活不过18岁。什么七星毒？我从未听过。不信看看你的左手臂。这是什么？七星纹，只要这纹路蔓延到你的心脏，你便会七窍流血而死。不是吧？没有美一点的死法吗？很准时，我要的蓝魂珠带了吗？你要的东西我已经带了，不过得先把小薄荷放了。你就不能对呛死之人温柔一点吗？你以为还能跟我讲条件吗？你先住手！竟然还活着！疏忽，你眼力劲儿越发差。可疏忽就算得到了魂珠，也未必会放了小薄荷。你这样不就白白牺牲了吗？子墨兄精于石雕，对魂珠颇有研究，不如我们以假乱真。在绝对实力面前，所有的伎俩都毫无意义。
过来，姐姐。姐姐，王子殿下解除契约后，实力大不如前，你快和王子殿下重新缔结契约。不要啊！不要啊！你以为就这样伤得了我？小薄荷，小薄荷，小薄荷，成毛，你赢了。我是谁啊？肯定赢了。不准哭。太好了，但是我好累啊，我头好痛，身子好沉。别怕，成毛在这里。有你在，我不会怕的。成毛，你离我近一点。好。你我的相遇就像奇迹，这夜晚晚来结局记。成毛，契约解除了，你不会为我而死了。傻瓜，有我在这里，我是不会让你死的。成毛，你救我太多次了，这次换我守护你。我爱你，好爱，好爱。这段非比寻常的情缘得来不易，拥有守护着你地老天荒的命运。若有真爱的
我知道，但是宠物就是一定要救主人的。莫修然呢？小薄荷，少将军还在，只是什么呀？只是体内遭到重创，魂力全无，已经无法恢复原样了。不，姐姐，莫修然他。臭猫，不是说要用一生补偿我吗？啊，又说话不算话。小薄荷姐姐已经做了快1年的薄荷蜜，要唤醒这只猫。你们确定要唤醒的
不是薄荷姐姐的脑子吗？小丫头有功夫在这里扯闲篇，不如去帮我给小薄荷熬汤。我帮你。你回来了。我以为你再也起不来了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你谁啊？你失忆了？没关系，只要你记住，我以后就是你的主人。我叫小薄荷，以后你就是我的猫了。我去拿点薄荷蜜，你肯定能想起来了。本王子刚大病初愈，就只给我吃薄荷蜜啊！谁让你睡这么久？谁让你装失忆？谁让你抛下我？傻瓜，我怎么忍心抛下你？那是玉林星吗？应该是吧。什么叫应该是？这么多星星，我哪知道啊？反正最帅的呀，已经坐在你的边上了，还不知足啊？那咕咕哩在上面吗？咕咕哩在这儿。这可是你自己放弃回玉离星的机会的，不许赖我。你放心，我赖定你了。当初布偶姐姐带着3颗魂珠回玉离星的时候，我可是同意你回去的。你这个口是心非的女人，我现在还可以回去的。又来这套，我可不会轻易签字的。无所谓喽，你自己想好，反正这是我给你的最后一次机会了，签不签随你。不签，有本事你把我推下去。你以为我不敢啊？你真敢推我！我这叫推啊！干嘛？你又想占我便宜啊？该做的事情一定要做的。切，色猫！色猫怎么了？你不要再靠近我了！我靠近你怎么了？我有权利拒绝。哎，你别动，帮我拿一下。
你这个眼睛呢，现在只装得下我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气到你了？只是这样，可不行。那你还要怎样？我的毛主人，骄傲的眼神，却总是在我身边永不离分。这样的缘分，前世到今生，命中注定，原来真的有可能。我的毛主人，骄傲的眼神，却总是在我身边永不离分。别再假装了，请给我一吻，乖乖听话，我最爱的毛主人。你永远是我最爱的毛主人。竹叶行路塘，春风绕过斜阳，小桥头彷徨，等着谁？微雨惹花散，听风里流转，薄荷草云微，混芬芳。流沙黄鹂唱，地接七月成霜，香水银铃般绕花塘。南下雁归帆，绿水青波扬，呼吸小船儿摇晃。良辰再与你同游南湖旁，绕满街角白头红花满房，奔波凝脂含羞。